来自日本的安藤忠雄，因为看好台湾古建筑的水，嘛希望挑战新建筑的特色，所以有意愿伫台湾设计一座儿童图书馆以后，各县市拢来争取。希望林志典伫总日巡嘛呼吁市府积极来争取，同时提出南科火车站附近的适当用地。安藤忠雄伊早老讲要为台湾设计儿童的图书馆嘛，市长，你讲积极来争取要谈满台人。我有真积极来反映，伊即摆是讲要来台湾免费要帮台湾设计图书馆。要设计图书馆，各地拢咧争取嘛，高雄争取啦，台北争取啦。若准会当互伊来台南争取，迄是重要。所以咱要哪样来迎接伊来台南呢？就咱来提出几个点。比如讲，阮伫南科火车头迄附近啊，比如讲是伫对啦，这几个所在，伊的背景是安怎，互伊记，伊也上好会当经咱台南即地，安尼伊也感觉讲，袂歹，安尼伊来对伊较有意愿啦，伊也讲，准也讲，我是要来台湾说，但是对台南的地点我都无满意，安尼伊就早对外县市，这就对咱较顺心。议员报告啦因为这件代志市长非常关心，所以第一时间咱就提出争取咱嘛写批安藤忠雄大师地点的部分早期咱也有去南科车站遐曾经捌去会勘过呢，所以有我场所适合的所在来整理者，未来咱提供这个建筑师来做参考安尼。局长，就拜托你到处讲下来。我有跟那个文化局长叶局长这边我有在请他提供一些资料。我目前也已经联络上安藤忠雄事务所他们有意愿。那我们也在规划把一些细节，他们希望先知道一些细部的资料，包含说地点在哪里，那大概我们预计要建设的期程，还有包含说我们这个怎么规划。台湾总是做法还是跟日本不一样所以他们希望有一些细节的部分，希望先了解，然后再来做一个后续的讨论。那个安藤忠雄先生是很开心，我们主动跟他联络，他们也有收到文化局先前有写给他们的信所以我们后续的这一个联系也会由我们当做一个总窗口，因为管理局也有日语的人才那后续也会协助文化局来做一些联系的工作。除了争取特色的儿童图书馆以外，又嘛争取生化区的图书馆、安定区的文康娱乐中心，同时要求生化区要有一个特色游戏场，要求市府苏可伫文昌里公立预定地以及连大里公宅地方地来一并可能兴建。台南新闻郭文吉、林银根采访报道。